家好，我是黄佑杰。我今天要推荐的歌曲呢，就是我新专辑《倾听者》里面的这首歌，叫做《戏》。那这首歌呢，它是算是在整张专辑里面，我觉得对我来说难度比较高一点点的歌曲。那这首歌其实是在讲说，就是我们在生活中，不管是对家人也好，对朋友或者是对情人也好，我们常常会用自己的想法，觉得说怎么样才是好的，我们会去规划自己跟彼此的未来，然后去导了一场人生的戏。可是常常就是事与愿违，或者是说就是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就是常常会发现到最后，我们觉得说我的这个设定是为了彼此好的时候，往往不见得是真的在为对方好。所以这首歌其实给我自己带来的冲击是蛮大的，希望你们也会喜欢这首歌曲，叫做《戏》。痛不痛都没关系，忘不忘记随心，爱过都觉得侥幸。你像颗闪着光耀眼巨星。大家好，我是黄佑杰。想要听我的最新专辑《倾听者》，就在银河网络电台给你最酷的好音乐。